家人们，今天带你们读《挪威的森林》。村上春树用温柔又克制的笔触，描绘了渡边彻与直子、绿子之间交织着孤独与温暖的青春故事。直子因恋人木月的突然离世，陷入深深的精神困境。她敏感、脆弱，像一株需要小心翼翼呵护的植物，在疗养院的寂静中挣扎着寻找存在的意义。而绿子则像一束闯入阴霾的阳光，率真鲜活，带着生活的烟火气，用直白的热爱与勇敢的表达，撞碎了渡边世界里的沉闷。渡边在两人之间徘徊，既被直子的孤独牵引，想要救赎他走出黑暗，又被绿子的生命力吸引，渴望在真实的烟火气中停靠。书中那些关于孤独、生死、爱与救赎的思考，像冬日里的一杯温茶，带着淡淡的苦涩，却又在心底漾开持久的暖意。深度解读这部作品，我们会发现村上春树笔下的每一个人物都藏着现代人的精神缩影。直子的困境是对失去的无法释怀，是对自我价值的怀疑，更是每个人在人生某个阶段都可能遭遇的精神内耗。当熟悉的世界突然崩塌，我们往往会陷入迷茫，不知道该如何与残缺的生活相处。绿子的鲜活则代表着另一种人生态度，接纳生活的不完美，勇敢地表达真实的自我，哪怕世界喧嚣，也始终保持对生活的热爱与好奇。而渡边的徘徊，正是我们在人生选择中常有的状态，一边放不下过去的羁绊，一边犹豫着是否要拥抱未知的未来。村上春树没有给出标准答案，却用故事告诉我们，孤独是人生的常态，但爱与陪伴能成为穿越孤独的桥梁。生死是无法回避的命题，但珍惜当下，勇敢去爱，才能让生命变得厚重。我们在生活中也常常遇到类似的情况。现代社会的快节奏让每个人都步履匆匆，社交媒体看似拉近了人与人的距离，却让很多人陷入了更深的孤独。我们在朋友圈里展示光鲜，却在深夜里独自消化疲惫。我们渴望真诚的连接，却又害怕付出真心后受到伤害。就像直子一样，很多人在经历失去后会下意识地封闭自己，用沉默和疏离筑起围墙，不敢再轻易相信他人。也有很多人像渡边一样，在人生的十字路口徘徊不前，既留恋过去的温暖，又恐惧未来的不确定性，在犹豫中错过了很多可能。还有那些被生活压力压得喘不过气的人，渐渐失去了对生活的热情，忘记了如何像绿子那样，在平凡的日子里发现美好，在困境中保持乐观。挪威的森林告诉我们，孤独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拒绝与世界连接。失去固然痛苦，但沉溺于痛苦只会让自己被困在过去。直子最终没能走出黑暗，但他的故事让我们明白，学会与自己的孤独和解，学会向他人求助是多么重要。绿子的出现则提醒我们，生活或许有很多不如意，但只要保持对生活的热爱，保持真实的自我，就一定能在平凡中找到属于自己的光芒。就像书中的渡边，最终学会了与过去告别，勇敢地走向未来。我们每个人也都能在生活的历练中，学会接纳不完美，学会珍惜身边的温暖。愿我们都能从这部作品中汲取力量，在孤独时不放弃对连接的渴望，在失去后不忘记对生活的热爱，在徘徊时勇敢做出选择。就像挪威的森林里传递的那样，哪怕人生充满未知与迷茫，只要我们心怀善意与勇气，珍惜每一次相遇，认真对待每一份情感，就能在孤独的森林中找到属于自己的那片阳光，让生命在爱与陪伴中变得温暖而有力量。